我给大家看一下为什么盆景要2到3年给它换一次土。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，这根长到什么样了？原来这个链水片在最下面了，现在这个根都长有差不多1公分的厚度了，这里面全是根了。你说到这个情况了，如果你再不给它换盆，它基本就生长不了了，没什么长势了。这个树长得弱，也就是这个原因。啊，你不换盆的话，这些根它慢慢吸收不到营养了，它就会变黑烂了。如果这个根烂了，就会侵蚀，就会导致这个树失枝。严重的话，整棵树都会因为烂根造成死亡了。所以正常来说，我们2到3年就应该给这个盆景树桩换一次盆了。啊，如果你是有地方的，你可以尽可能的拿那个稍微大一点点的盆来养，等到以后养成型了，再给它换到那个小盆来观赏就可以了。但是像我们一般楼顶啊或者阳台的这个玩家呢，就不可能说每一个都搞一个大盆嘛。有很多新手朋友呢是，啊，一来呢可能怕换盆会换死它，第二呢就是，想一劳永逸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你像这样已经长满了泥土，基本都没多少了。像上面这些根都全部都在这里，你再不给它换土，根本就长不了了。你放多少肥，放多少水都没用。啊，这一棵呢，因为这里本来刚刚结了一个新伤口，拿这个锡箔纸把它贴住，这样它长这个伤口长回来呢会快一些。啊，这棵呢我就没有给它铺了那水台，就是放了点风化石。在上一期视频我说了，冬天可以给盆景换盆，就有很多人说，啊，换是可以换，但是死多少那就很难说了。这个我就不知道你们了，反正我在这个冬天换盆的树呢每年都有不少，几乎就没有说换盆之后就树就死掉了，反而在夏天换的偶尔会有一些，这个天气太热了，一不小心它就死掉了，偶尔会有一些，冬天反而我感觉呢会安全很多。啊，这是一棵小叶拟真来的哈，又叫三指甲，这个树长得是很快，刚才大家也看到了，剪了那么多根出来。这个我就打算给它做一个13厘米吧，这一节可能还要锯一锯，暂时就不管它了，看它在哪个地方能长这个枝条出来，到时候锯到哪里就可以。按惯例，我们在冬天了换好盆的树一定要放到那个暖和一点的地方，先缓上一段时间，才能正常给它放到外面来管理。好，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。喜欢我视频的，记得给我点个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